记录8分时光，我是 Hunter， 欢迎到最新的一期开箱简评。今天我们在镜头面前一起来玩一下最新的 Mobile Legends 复古录像带系列，同时呢也是 X 战警97系列我个人非常期待的一款玩具啊。X 教授这款玩具呢，其实算是复古录像带里面我个人觉得旗舰款的产品了。因为你看平时的这个 MVL 系列啊，都是常规的这样一个录像带的盒子，那它简直就直接给你把复古感拉满。自从上一次 Mojo 的 SDCC 的版本之后呢，上次 Mojo 是个电视机，对吧？这一次呢，直接是一个老式的录像带的放映机。这个如果说你是00后，我相信大部分的90后后半叶的朋友都没见过这样的放映机啊。盒子侧面呢，则是 X 战警系列的一些主要角色的头像。不知道大家97的这个第2季的内容看完了没有啊？反正我觉得剧情的争议还是非常大的。另外一侧呢，则是这边的雷鸟战机，背面就不展示了，反正也是这个录像带的这个平面的背面。然后这边呢，整个盒子包装的是一个立体的这样的印刷风格，它是有一点 UV 的这种立体反光感，个人觉得是非常不错啊。无论是这篇所有的角色的目前这个造型也都已经出了一个遍了，包括呢这边千面人，然后野兽呢也是即将现货了，我们大家就期待一下，然后后续呢也会给大家做这个视频分享。那么话不多说，直接来开箱吧。好的，本次 X 战警97动画影集版本的 X 教授豪华单盒的全部内容物就展现在我们的面前了。为了不妨碍大家第一时间的去跟我一起感受整个椅子啊，还有人物的拼装，还有人物的单体的体验过程，我就是直接第一时间没有任何剪辑的把所有东西都拿出来，然后也在镜头面前准备一刀不剪的跟大家一起把这款玩具拼起来，然后去给大家呈现一个最直观最主观的这样一个把玩体验。那首先呢，内容物方面不愧为一个这个豪华版的单盒。那教授的在 X 战警97影集里面的这样一个重新设计过的这个飞行座椅，它的零部件主要是主体，然后呢靠背，还有它的这个替换炮口，以及这个类似于漂浮特效键的这样一个底座。这个底座呢是可以当陀螺进行旋转的，反正我们简单测试一下，可以转起来哦，持久度还真的是不错的，是吧？好，不耽误大家时间，然后放到旁边去。我们先来看教授的主体部分。这次教授的主体部分是一个非常经典的西装素体。以前的西装素体呢，或多或少有一些软脚虾的问题啊，但是现在呢，把所有的这个关节都升级到了这个无孔关节，整体的一体性呢就是非常强了。我们捏着教授强大的大光头啊，它的一体性非常好。然后我这边直接给它摆了一个非常嚣张也非常得体体面的打领带的这个姿势。虽然教授呢失去了这个下半身的知觉啊，但是在玩具的层面上来说，想让它站起来也是非常直截了当的事情啊，而且呢站立性非常的稳当。这个素体呢，其实身上的这个模具刻画包括褶皱呢都还 OK， 但是呢毕竟是以前大家都见过非常多次了，在细节上面来说的话呢，是通过印刷表现出了这个绿色西服的这个排扣。有一说一啊，我这辈子其实穿西服的次数可以说是屈指可数，但是我真的是很难想象有谁能够这么轻易的驾驭一个这种橄榄绿色的这个西服啊，看起来真的是非常诡异啊。再把双手垂下来之后呢，这个素体确实是还蛮符合教授在这个剧中的气质的。可动性方面，我们简单来掰一下，手臂平台呢非常令人意外的超过了90度，但是会有一定程度的回弹。手臂的二头肌旋转，双段关节的这个屈膝呢都是曲肘，非常常规。前踢90度，没有任何的阻碍，屈膝呢也是90度，大腿根部有旋转，脚部呢这个脚踝关节可以360的旋转，鞋子呢可以左右接地。简单来说呢，作为西装素体来说，它的可动性呢是非常优秀了，包括呢腰部360的旋转，而且呢在无孔关节的加持下，基本上没有太多的穿帮位。头雕方面呢，甚至呢可以做出这种飞翔超人的感觉啊，一个大光头就直接这样飞过来了啊，非常的带感啊。
所以说我觉得还是比较有效的设计啊。这种转轴虽然说会有一定的穿帮，但是呢，确实在抬头和低头的幅度上面大大提升了这个人偶的可动性的表现。那接下来呢，看一下人偶的配件。当然，首先是我们重中之重头雕啊。刚才没有聚焦看这个头雕部分。首先呢，教授的这个怒吼头，我觉得喷印效果呢是非常赞的，尤其是眼部的这些阴影的层次表达。平时如果我们自己去涂装的话呢，这个罩染呢可能需要2到3层，因为最后还要在眼睛上面涂光油啊。但是呢，它明显在发工还有在平常的这个状态下，眼部的这个阴影和颜色呢，其实做出来2种不同的颜色，一边是这种深肉色，然后另外一边呢是发玫红色的这种感觉。口腔呢是做了这个嵌套零件的，这一点就非常的优秀了。在基础10色的这个基础上呢，又把这个舌苔，然后喉咙以及这个喉管的颜色涂装出来。但是往上一抬的话呢，会有一些穿帮啊，上面并没有涂红，但我觉得是完全可以接受的一颗头雕。手型方面呢，有给到这个发工的手型，一对龙爪手，然后一个使用脑波仪的手型。那这边呢，我们把头拔掉啊，换上这边怒吼头，给大家去看一下效果。那这边手型呢，我们也把它换成这个使用这个念话的这个手型啊，万磁王助手啊 ，Magneto 是吧？整体的这个观感呢，还是非常的动感的。当然，这个零件大家之前见过套上去给大家看一下，还是会有一点点松，但是我觉得考虑到它不想蹭坏这个漆面，而且呢，其实这个我之前没有看到里面有这么精细的刻画，里面的这个软的衬套，这个格子状的这个材质，它竟然用这个模具做出来了，这一点是让我非常之意外的。不知道大家看得清不清楚啊？还是很有趣的。管线方面的话呢，我自己后续呢会用一些洗漆进行自洗，然后让它就更具有层次感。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夜魔侠也用过的这个特效件装在这上面，就形成了教授用脑波仪的感觉。当然这个地方会显得稍微有一点松垮，但是我觉得这个问题不大。如果往下面放呢，这样看起来就有点怪怪的。待会儿我们把它装在椅子上，一起来看一下整体的效果。先暂时放到这边。西装这个素体呢，我们也让它站到旁边去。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这次这个豪华套装的载具部分，就是这把椅子。首先呢，是一个非常大的空壳子，虽然是空壳子但是有一说一啊，我觉得整体的这个手感还是挺重的。我不知道哪些部分呢是完全粘好的，哪些部分呢是完全封闭的。这边呢有一些类似于转轴的这个嵌套刻画，但是我好像没有找到所谓的这个展开机构和真正能够去旋转的这个机构。但是大家看一下里面内部的分件就是这个样子啊，非常扎实的一个东西啊。然后呢，我们把它的这个椅背像插老式游戏机的插卡一样，直接把它插上去。然后我们把这边的这个底座，扑通固定上去，这把椅子就做好了。然后同时呢，你还可以把这个脑波仪放在这个椅子里面进行存储。按道理来讲呢，我是觉得这个地方可以做一个打开的设计，然后把这些就是暂时不用的零件可以进行一个收纳，但是这边好像确实没给你展现太多的这个展开机构啊，很可惜啊。如果说这边能够做一个翻动的转轴，把它完全打开，我觉得这款玩具的可玩性会提高非常多啊。接下来呢，我们让这个教授回归一个作为教育者，或者说作为X 天才学院的校长的这个平静的神态，然后静静的把他这个腿部进行一个调整，让他坐到这个机子里面去，是不是？坐到座位上面去，可以让教授坐得非常之板正啊。这样甚至我把它摆的有点过于呆板了，不知道大家觉得这个造型怎么样呢？还 OK 吧？现在呢，需要把这个机位往下面放一点。给大家360度的旋转一圈，看一下教授这个教授做的实在太板正了，往后面放一点啊，看一下这款
它的悬浮座椅表现到底如何？弹幕和评论区里面刷一波。我个人觉得还算是非常不错，包括这边呢用了一些透明亚克力的零件去表现这个车灯的部分，然后这边的这个控制面板呢，你甚至还可以把它拿下来，然后呢当成一个像计算器还是手机一样的这个东西去用，而且在这个控制面板的地方呢，也设计了这边的用指甲可以抠的凹槽，这一点的设计呢虽然很小，但是我觉得比较贴心啊。整体的玩具在这个工业化或者说量产品的层面上来说，我觉得已经是达到一个非常成熟的状态了。接下来呢就是这款玩具的玩点，把这两边的盖板拆开，然后利用这边的滑槽结构，好，把这两个像车灯一样的这个战斗炮筒给它滑上去。其实以前啊，在这个片头里面看到 X 教授使用这边的这个椅子开炮，我觉得是一个非常逗趣的这个造型啊。但是后来仔细一想，作为这个团队的智将，万一一下子被偷家了，没有一点自保能力肯定是不行的。这个心控能力啊，虽然非常强，但是大部分的情况下呢，敌人还是会让他这个能力失效，然后导致我们教授只能瘫在地上吃瘪啊。所以说有这样一把具备攻击性的，同时呢也兼具它机动性、移动性的椅子作为它的专属装备，还是非常有必要的。整体的观感我觉得是 OK。你看这边的还有一定程度的这个红色的涂装，这个金属基劳紫的这个底色，再加上红色的漆面点缀，然后当然呢，你还可以利用这个渐变的开火特效键。当然这个特效键呢，大家见过非常多次了啊，去发射。那这个载具呢，如果跟 X 战警97的玩具放在一起，效果就是这样。X 教授坐到这个载具上面之后呢，还是会比我们的金刚狼狼叔要高上一点啊。我就觉得这个身高比例确实比较搞笑啊。如果但凡换一个正常的这个 Marvel Legends 人物呢，就肯定还是比教授坐着的状态要高一些啊。狼叔的身高比例抓的是非常的优秀。然后其他的这个玩点呢，比如说你的这个脑波仪，这个脑波仪呢，这个特效键它背后呢还是有个孔洞，我觉得你直接把它插在这个背后，在不带脑波仪的这个情况下，X 教授就使用他的这个念话能力，我觉得也是 OK 的，边使用念话，对吧？然后边打电话，然后边用这个他的小型战车边攻击敌人。当然如果你看了《X 战警97》的最后几集，你会发现就是他们的这个微镜训练室的 AI 也突然进化了。那 X 教授如果没有这个自保装备的话呢，基本上当下就 GG 了。反正我觉得这个设置呢还是非常有意思的。当然你也可以替换上你的这个愤怒脸，然后还有其他的这个脑波仪放到一边都是 OK 的。这个玩具我玩来玩去呢，已经在镜头面前和大家一起把玩了差不多15分钟的时间了。总的来说呢，我觉得是作为 X 战警系列玩具里面收藏必不可少的一块主要拼图啊。只要你喜欢 X 战警，只要你不是单独只收一个角色的话，那在正派角色里面，你肯定会想把这个全家福给集齐。目前已经来到了这个全家福照片拼图的最后2块了，其中一块就是我们的 X 战警的领袖这边的 X 教授啊，然后另外一块呢，就是大家可能都非常想要的野兽。整体的观感来说，把玩体验，然后设计，还有这个配件量，以及它的这个载具，我觉得都是就是达到80分左右的一个水平。整体来说，我是非常喜欢的。不知道大家觉得这款玩具值得购买吗？下面留言跟我一起讨论分享吧。我是Toy Hunter，下期再见，不见不散。记得关注这个频道，拜了个拜。